丈母娘因为没有邀请函正在发愁，这时一名保镖过来递上三张门票，原来追求他女儿的富二代走了过来，说这是送给他的礼物，可一行四人只送三张，显然没把特种兵当回事。而丈母娘也是个势利眼，一看有票瞬间笑得合不拢嘴，不仅不顾及女婿的尴尬处境，还落井下石的嘲笑他就是个外人，丝毫不知男人就是特种兵神帅，也就是这场宴会的主角。妻子看到男人丢掉了面子，安慰的说他进不去宴会，自己也会陪着他不去。见女人如此懂事体贴，男人非常欣慰。不料下一秒，丈母娘和富二代几人就被保安拦了下来。你们邀请函是假的。富二代看自己丢了脸面，瞬间火冒三丈的要武闯，哪知还没动手就被强行架了出去。然而这时特种兵却说道：“我们进去吧。”“我们没有邀请函呀。”“我们不需要。”话音刚落，门卫就恭敬的请他们进去。可刚进会场，他们就撞见了嫌男人贫穷而分手的前女友。看他们没有邀请函也出现在这里，女人当即狐假虎威让他们跪下，说这是神帅的宴会，不是他们这种杂鱼可以进来的。随后就喊来保安要打他们出去。今天神帅的盛典，也是你们这些人可以来捣乱的吗？就在双方争吵之际，一名士兵出来宣布，今天不单是特种兵神帅的出山盛典，还是他向心爱之人的求婚日，并且那位女士就在会场上。